进来。庞总，坐。现在你说到了这么个时刻，我觉得我们两个有必要开诚布公的谈一谈。我知道咱俩之前有一些嫌隙和误会，但是你说现在鼎华这么个状况，你看咱们能不能为了鼎华通力合作一下？我明白。现在您需要我做什么？现在关键的就是资金，拿到钱，稳定股市，其他的事情可以一步步来。这我明白。但是鼎华一直都奉行着保守的运营策略，这几年我们几乎拒绝了所有投资意向的资方。现在这个时候，我担心他们会抱着投机的心态等着我们崩盘。事实就是如此，所以我说，能救鼎华的只有你。我？对，无论是我还是林总，资源都比不上你父亲苗，对吧？你说他作为鼎华的顾问，鼎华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他到现在都没露面，我觉得他不会不管吧？庞总，这个忙不是我不愿意帮，也不是我父亲不愿意帮，只不过他现在常驻国外，估计也没有什么资源能够解决鼎华的麻烦。不是，鼎华现在目前这个状况，你打电话跟他说过吗？我说过，他也很着急，只不过他现在身体不好，住在希腊的疗养院，可能真的帮不上忙。身体没什么大事吧？没有。那苗飞，要不这样，你把他联系方式给我，我来跟他联系，不用他出面，让他介绍给我一些资源，我去跟人谈。庞总，这个真的不太方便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，你把他联系方式也不能给我，是吗？是的。我父亲现在的身体状况真的容不得打扰。但是现在鼎华已经到了生死攸关的时刻了。我真的无能为力。行了，明白了，那就是我们为鼎华的通力合作，到此为止了。您忙吧。苗飞，我庞一山在鼎华干了10几年了，你记着啊，有些事情没有你们苗家，我一样能做到。怎么了？这么急着找我？我爸的情况我真的瞒不下去了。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林总现在身体不好，在住院的事儿，这事儿你知道吧？这个我们已经排查过了，确实是身体原因，没有其他危险。这我就放心了。现在情况是这样，我们公司现在想要翻身，需要大量的资金注入。今天庞一山找到我，想借用我父亲的关系。我就一直坚持说，我父亲现在在国外疗养，帮不上忙。庞一山现在对我非常不满意，这事儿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解释了。这个，我可能真的帮不了你。那现在你告诉我，我该怎么办？苗飞，我知道你对于鼎华的感情，也知道你想保住你爸爸一手创办的公司。你的心情我都理解，但是，我相信你跟我一样也知道，如果鼎华的核心技术被商业间谍盗走了，这对于国家来说是多大的损失。不过有一点，我倒是想不清楚，
林总已经明确表示了，找国企帮助鼎华渡过难关。为什么鼎华一直拒绝？这件事情，庞一山到底怎么想的？鼎华从创办以来就一直想走独立自主发展的路线，这是我父亲当时的创业思路，后来一直贯彻到林总也坚持这个原则。所以这个不光是庞一山的想法，但是这个事情真的有点不太合理。鼎华在走投无路的情况下，宁愿走上绝路，也不愿意接受国企的救命稻草。鼎华连谈都不谈就拒绝了，你觉得合理吗？那你们现在是不是怀疑庞一山也有问题？在这个案子没破之前，我们不会对任何人放松警惕，包括我是吗？我们明确的知道，你对我们的调查提供了很大帮助。